当你坐下来准备工作的时候，是否总想先刷一下手机？当你准备学习的时候，是不是学不了多久就打开了短视频？总有人跟我说自己下了决心想做某件事，但是坚持不了几天就放弃了，是不是意志力的问题？其实不全是，除了意志力，还跟专注力有关系。要知道，我们现在身处的世界比以往任何时代都要复杂。互联网使我们每天能够接触到海量信息，与世界各地的人产生连接，带来的后遗症就是注意力不集中或者很难集中。注意力已经成为了一种稀缺的资源，因为选择太多了。我们时常会因为要选择看哪些信息而纠结，或者在软件之间来回切换，或者同时做很多件事，疯狂刷微博、短视频，但心思却不在上面。但是不刷好像又缺点什么，导致我们的专注力越来越弱，已经无法习惯于长时间专注于一件事，难以忍受无聊。专注力是有限的资源，因此我们要学会保护它。接下来就分享一些训练专注力的小活动。第一，找到你的心流是什么让你废寝忘食。你是否曾经感受过完全沉浸在一项活动中，以至于丧失了时间感？有可能是在打游戏、看电影、看书中体会到的。心理学家将这种感觉定义为心流。研究表明，经历心流体验的人能够表现出更高水平的创造力、生产力和幸福感。在《海马记忆训练》这本书里也确切地提到过，大脑只要做他喜欢的工作就不会感到疲倦。不仅如此，大脑还会为了更好地完成自己喜欢的工作而不断发展变化。比如说，喜欢学语言的人，左脑会逐渐地发达起来，变得更有利于学习语言。喜欢绘画的人，右脑的功能会进一步得到开发。总之，只要坚持做你喜欢的事，大脑就会自动地产生与之相应的进步，在脑海里形成更适合你学习的环境。我最喜欢阅读，我在阅读的时候感受的心流最强烈，因为一次可以专注很久，这种心流让我着迷。每个人感受的心流的活动都不同，有人是看书，有人是打游戏，有人是画画。观察你生活中把你带进心流的事物，顺着这个点往下探索，这能帮助你找回你的专注力。如果你不知道该找什么活动进入心流，下面推荐几个给你。第二，抄书练字。在《当下的力量》这本书里介绍了一个方法，抄书。在抄书的时候，需要我们的眼睛、大脑、手联动配合起来，因此很快便能进入专注的状态。我个人认为，笔和纸交互的感受是机器无法替代的。手写的速度与你的思想流动刚好合拍，在纸上写字的时候没有任何干扰，你不会想着切换屏幕、查看信息或者收到通知，这能让我们更加专注。第三，画画。画画也同样能产生这种效果。我大学是个艺术生，曾学过八年的美术。画画可以让我快乐和放松，暂时忘记烦恼。你可以放一些背景音乐，临摹你喜欢的画。在画的时候，不要去评判自己画的不好，不管画的怎么样，只要开始画了，就会越来越好的。然后放心大胆去体验心流吧。第四，写作。写作同样是训练专注力的一种活动，通过记录自己的所思所想，把脑子里的杂乱倾倒出来。在倾倒的过程中，能够感受到一种心流，并且随着自己的思绪在眼前慢慢浮现，我们的大脑会越来越清晰。有时候我们无法专注，只是因为我们在脑子里装了太多事，我们企图在脑海里计划好一切。但大脑并不擅长这项工作，它擅长思考，不擅长记录。如果装了太多的事，就会导致卡顿，就像我们的电脑一样，它的内存是有限的。这也是我为什么反复讲要把重要的事记下来，才能提高工作效率的原因。当我们的所思所想跃然纸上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看着这些问题，然后抽离出来思考就好了。如果你不知道写什么，可以写天气、写心情、写日记、写你自己喜欢的话题，反正是写给自己看的，不用担心写得不好，就像和好朋友聊天一样自然。你可以在电脑上写，也可以手写，我个人更推荐手写日记。我以前很讨厌手写日记，因为我觉得写字很慢，很浪费时间。但是当我真的尝试过以后，我发现我们的生活中正是需要这种慢。手写日记也能让我更加专注，在书写的时候，我的思想跟手的速度是同步的，这能让我很轻松地抓住我的想法。第五，冥想。每天进行10分钟冥想，不仅能训练我们的专注力，也能够提升我们的睡眠质量、创造力和耐心。在冥想的时候，专注于自己的呼吸上，你可以对你的呼吸数数，
或者进行身体扫描，体会你身体的感受，借此来提升你的专注力。想要了解如何冥想，这里有更详细的教程。第六，阅读。阅读是我最喜欢的活动，但是对于新手或者不喜欢阅读的朋友来说，会比其他活动更容易走神。因为阅读只需要调动我们的眼睛和大脑，身体和手是闲置的，这样我们就会更容易分心。解决方法是去读自己喜欢的材料，小说、杂志，随便是什么，读你感兴趣的。刚开始阅读的时候，不用强迫自己一定要读很久，每天读一小节或者15分钟已经很棒了。先培养兴趣，我现在一次能专注阅读1小时左右，然后需要休息几分钟再开始阅读，每天平均阅读2小时。阅读不仅能提升专注力，还能学到知识。下面介绍一些技巧，帮助我们在工作中更好地保护我们的专注力。第一，把相似的任务放在一起做。当我们的大脑在任务之间来回切换的时候，效率是最低的。比如，当我在写作的时候，突然被人打断，要我去做别的事，我会很烦躁，需要很久才能找回状态。这就是大脑工作流程短路带来的影响。在《卡片笔记写作法》这本书里面有一个关于专注力的观点，挺有意思，讲的是多任务处理使我们分心。如果我们能避免处理多任务，尽可能将不同类型的任务分开，使它们相互之间不会干扰，我们就能训练自己在更长时间里专注于一件事情的能力。其实我们的大脑天生就不适应在不同的任务之间来回切换，这样会浪费许多的能量，但我们的生活中又避免不了有很多细小的事情，比如说回复邮件、接电话、拿快递等等。我的方法是先把它们记录下来、归类，然后集中一起做。比如，如果我要外出，就把需要在户外处理的事情一起办完，随手带着购物清单，处理完事情后把要买的东西都买了。如果我要写东西，我会花几个小时静下心来，把方案、邮件都写完，这样能保护我的专注力。第二，定时清空你的大脑。不要过于相信你的记忆力。研究表明，在我们的短时记忆里，普通人一次只能记住7件事情。就像我上面举的写作的例子，我们企图在脑海里安排好一切，我们总以为我们能记住很多事，但你不写下来，你可能一会儿就忘了。信息它不能像保存在硬盘里的文件一样保存在大脑中，信息会占用我们的注意力资源，直到被遗忘。所以，定期清空你的大脑，把你想要做的事情记下来，把你的烦恼都记下来。当你这么做了之后，你的脑子里不用装那么多东西，你会发现一切都变得轻松了很多。最后，灵活分配你的注意力。在一项专注力研究中，心理学家奥辛·瓦塔尼安发现了我们的生活中有2种注意力，集中注意力和漂浮注意力。他比较和分析了诺贝尔文学奖获得者和其他科学家的日常工作流程，得出的结论是，他们与普通人的区别不是不懈的关注，而是灵活的关注。他们能够根据任务和需求灵活的分配注意力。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这些优秀的科学家们也不是每时每刻做任何事情都是非常专注的，他们的专注力也并没有比我们普通人高多少，而是他们懂得更聪明地分配自己的注意力。举个例子，看书呢，就是一件灵活分配自己注意力的事情，有些书值得一读再读，有些书只适合略读。如果只运用一套方法来读，那就太荒谬了。正确的方式是根据实际情况调整阅读速度和方法，没有一个工具能够解决任何问题。所以，如果能掌握灵活地分配自己的注意力，我们将会在不重要的事情前学会节省自己的注意力，把专注力用在更重要的事情上。那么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觉得有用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